来继续来看高雄市的代理市长杨明洲就任了后，马上来恢复到逐工早起8点的开会，早起嘛准时开咯。2个月后，就要来举办高雄市长的补选。国民党的党主席江启臣讲，真侪人甲建议，讲即届这个补选，国民党就卖提名咯，非得嘛选袂赢。但是江启臣来强调讲，为难的时刻更加爱无所惊吓，所以这个高雄市长的补选，国民党一定是会参战到底。透早代理市长杨明洲准时入去办公室，准备要主持8点的会议。杨明洲就任后，一天当作3天，用推动市政，要市民有感觉。面对外界关心讲，各局处的首长代理名单，大部分是前市府团队副首长。杨明洲强调讲，短短2个月时间要稳住市政，需要借用文官。我一一打过电话，我是要拜托他们来帮忙我这2个月。所以这个代理局长2个月结束以后，就跟我一样，会回归本职。接这个重担，伊承认讲有压力。高雄市长的补选将在2个月后举行，民进党应该就是由陈其迈出线。外界真好奇国民党会派什么人？国民党主席江启臣伫面册顶面写讲，真侪人有建议国民党高雄市就卖提名，因为江启臣强调讲国民党一定爱战。另外一方面，罢免的效应嘛一直咧发酵。天寒的信任阁发起罢免高雄市民进党市议员，呼吁民众为正义霸起来。看来高雄市哪里的对立恐惊无遐简单就化解。